及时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家的姑娘。你看我现在手比的这个地方，手比的这个地方，她还在睡，看到没有？没有。本来探头出来，她现在藏进去了。啊，柚子，柚子好像在这边。带着示意图，我觉得这种图还不错，比黑图跟泥炭图都来得好。我自己觉得啦，哎呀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用这种示意图，我仔细研究一下，这种比较不会滋生细菌，而且，这个应该怎么讲哈？各位如果知道我的话，因为我很少会让蛙泡在水里面，好啊，干湿分离，我可能就是会比较倾向用干养的方式。当然不是说有水的那个不行，不能，反正你就是要经常整理。像我比较懒的，想要去整理的环境的人，就会比较喜欢用干燥的方式。我发现这个土啊，真的还不错，而且我还拿起来闻呢。没什么味道，有的土会有味道哎，真的，哥我不骗你，真的有的土会有味道，这种的还不错。我是买那个，它那个好像是日本进口进来的，对，市面上有很多种赤玉土，所以各位你还是要看一下啊。我这个是比较算中型的颗粒，你可以买比较再细一点的，哦，再细一点，像这么小颗的，我这个还算。其实它上面也是算小颗啦，但我觉得还可以再选更小的啦。对啊，但是有一个问题来了，你要喂食的话，哈，真的要把蛙抓出来喂食哦，不然这个不小心吃到肚子里面去，我觉得真的就不大好。对啊，OK，我就再过几天好不好？再过几天再把它弄出来。各位有没有看到？我这样动它，它有反应的。我有声音哦。哦，啊，OK，啊，柚子我就先不要炒它。好，谢谢各位。